把激光笔放在猫身上会发生什么？把激光笔拴猫身上，拴好之后把激光棒打开。不对呀，这和我想的不一样啊！正常不应该追着那点儿跑吗？一定是哪儿出问题了。进行2次改良，把这激光往上照，它就一定能看见了。哎，跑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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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瞅啥呢？你找谁呢？打迷茫了。哎呦，这挺好，自己逗自己，不用我动手了。你慢点，慢点。哎，跑哪儿去了？抖音。